明德皇后去世，西凉狄公主年十五丧母，父悲伤发疾恍惚，后以天通二十四年平于地，容色端丽，端庄成衣，孝敬人民，慈和柔顺，德性备矣。姓氏久，造字必循礼则，有食粮，帝特爱之。年十八，薨，入葬定陵，帝崩，葬于玉陵。万年后，与帝合葬于玉陵。